有句俗话说得好，叫做男人行不行，女人最有发言权；房子牢不牢固，拆迁队最有发言权；车子好不好，维修工最有发言权。所以你不在这个行业内摸爬滚打，你是万难了解其中的这些内幕，这些弯弯绕。什么产品好不好，只有行业内的人他是最懂的。你比如汽车，咱就讲普通家用车，我所认识的旧车同行和做二手车的，基本都开二手的合资车，都必须是燃油的。为啥呢？都必须是日系燃油车和大众的燃油车，基本都是丰田、什么日产、马自达。如果是大众的，那必须是什么宝来了、朗逸了、高尔夫、波罗了，像这些都是省油。用国产车的简直是凤毛麟角。如果哪个汽修工真开的是国产车，那在同行的眼里情况那只有一种，肯定他不会长时间开，那肯定是他低价收的车，目的是赶紧把这台车卖出去，只为赚两个零花钱。修理工之所以通常只用日系和大众，一是考虑这个车皮实耐用不爱坏，二是即使坏了配件好不好搞。像大众的配件，想用原厂的还是副厂的，你随便搞没事儿，能省不少钱。这也是用车成本之一，不得不考虑。所以汽修工每天都可以接触这个众多的车型，他们推荐的车可靠性也是最好的。我不是说我是汽修工我就这么说。那么汽修工不知道宾利、劳斯莱斯档次更高更舒服吗？当然也知道，但汽修工和普通人他是一样的，经济条件有限，只能开这个家用经济型。那么在这个家用车型里面，在经济条件有限的条件下，他们通常都会选择我刚才说的那种类型，并且1.2到1.4、1.6、1.8或者2.0排量的日系车、德系车。这些车是他们通常用的最多的一个排量标准。排量再大的它就费油，排量再小的就没意思。汽修工本身就是搞汽车维修的，做别的都扯淡。你要说知道哪个车耐不耐操、皮不皮实，他们其实最有发言权。他们推荐的车在质量上基本是绝对可以有保障的。还有朋友呢可能怀疑，是不是汽修工都不会修这个新能源电瓶车啊，所以就不推荐新能源电瓶车。当然大家说的也对，也可以这么认为，但我可以告诉大家，新能源车维修的很多人也都是原来咱们这个燃油车搞电器维修换行过去的，也快，适应也快。我们原来搞维修电器的师傅有3个人，后来这个都去搞新能源电瓶车的维修。如今30年了，你看他们现在依然开的是啥车？我认识的有开丰田的，有开马自达的，都是燃油车。还有一个是用宝来的。他们是买不起新能源吗？并不是，二手电车就是新能源3万2万的多的是，便宜的很。他们为什么不用？说实话，修的多了，他们自己心里都没底儿，自己都害怕，还敢推荐给别人吗？尤其是亲朋好友，他们敢推荐吗？那不闹吗？